炎热的天气让曝晒在大太阳底下的民众都赶紧到饮料店买杯清凉的饮料解渴。他们没有冰箱。由于气温的升高，让饮料店赚进不少钞票，也让店员相当忙碌，一双手几乎不够用。你这个当蜜汁啊？生意有没有变好？有啦，多多少少都有啦，大概是多个两成吧。老的、小的都会买哦，你不要看这样子，现在老的人家都会买，他就是茶一点点，然后冰要多好多哦。哎呀，对，真的很热哦。店家也偷偷的透露，在这种炎热的天气，想要快速解渴又可以降低火气，最适合哪一些饮品？夏天的话就是像冬瓜，它就退火嘛，不然就是我们蜂蜜绿，蜂蜜也是降火的。我们的茶品都是这样子而已啦，不然就是果汁类的，就柠檬啊、荆棘啊这样子，不然就是尽量喝无糖的啦。夏天的太阳又刺又痛，除了提醒民众记得防晒之外，也要记得多补充水分，才会避免中暑。东台新闻郑慧如、张君婷在台东市的采访报道。